今天我闺蜜要嫁给我了，要一起为对方穿上婚纱。我们说好给彼此挑选婚纱。这个还挺好看，这里儿，这个好好看，它确实好看，超适合你。你不是嫌喜欢这种蓬蓬的呀？对呀、啊。你要不要一会儿就试试这个？这个？嗯，可以试一下。他还在里面换衣服，悄咪咪订了束花，准备给他一个惊喜。这优雪的婚纱太难穿了吧？好了，看到对方的瞬间，突然都有点感动。等一下，我还没嫁人，说什么？给你我的东西。今天我们终于实现了18岁的约定。从校服到婚纱，很庆幸一直有你的存在。婚纱其实不一定只为婚礼而生，而是为爱的人而生。我遇到过的人很多，但是只有你胜过所有人。见到的人越多，我就越爱你。你成为了我亲自挑选的爱的家人。我想，你幸福的话，我会比你先掉眼泪。